在实战的应用上，距离的控制永远是第一优先。好，以下我们就来看看距离该如何操作。我们在对应的时候，双方通常是在1间以外的距离，这个时候我碰不到他，他也碰不到我。那么他要发动的时候，势必要往前再踏一步出来。OK， 过来。好，他如果踏出来的时候呢，按照我们一般失手的经验，大部分的人会习惯停在原地来跟对方产生接触。啊，那这个不是不可以，但是我们在实战的时候，由于对方的手不会只有单一的一下，变数是很多的，所以在我们尚未搞清楚对方的作战模式之前，最理想的情况还是保持距离。所以当他进来的时候，来进来，保持距离，退开，这是比较保险的做法。那我在应用的时候，可以一直保持距离啊，进来，再来，好，保持距离，来跟他保持这个安全的接触的关系。在手型上，我也可以利用前手维持的这个三角形的脚椎来跟它产生接触，来，好，接触。那么我也可以借由后手的拍击来把它攻击打掉，拍掉。但无论我选择哪一种模式，请记得看我们的距离控制啊，这应该说在实战当中你要作为第一优先考量。来开，再做后续的攻防。节奏控制也是咏春这一类传统技术常碰到的问题。我们在练习的时候，常常会设定一个比较完美的情况，例如对方的攻击落在稳定的2拍当中，1、2、3，好。但实际上，对手在真实的攻防状态中，可能不会有这么稳定的2拍，他可能会有佯攻的动作，他可能会把1拍缩到半拍。那我们来看看会有什么情况。来，好，我正要拍第2下，他的第2拍，第2个半拍攻击就进来了。所以我们要如何处理这种情况？处理的方式有2种，第一个就是你的节奏要跟得上对方的反应，动作不要太过的刻板。那手型我们可以借由前手处理，也可以借由后手处理。我们先看看前手，1、2，好，挡在外面，把它架在我的攻防线的外侧。我也可以使用我的后手来进行拍手，但这个时候注意你拍手的节奏需要稳定，要跟得上它的变化。来，1、2，好，我也可以借由拍手之后，直接往前站位来封住它的第2拍攻击。来，1、2，再做动作。以下我们来介绍如何处理直线攻击的技巧。当对方采用直线攻击的时候，通常为前手的刺拳以及后手的直拳。好，再来，好。由于他攻击的路线都是直线，这个时候我只要采用侧线的防御，就会对他产生截击的效果。除此之外，我也可以使用咏春的三角锥的概念来跟他产生接触。所以当他过来的时候，我维持前手不动，跟他产生接触，做后续的处理。来，1、2，好。我也可以使用我的侧线的截击拍手来跟他产生接触。来，1、2，做动作。好。以下为各位说明处理无限攻击的技巧。在散手的模式当中，我们时常碰到的还有一类是弧线的攻击，通常为前手刺拳加上后手的勾拳。好，来，先示范一次。1，好，后手的勾拳走弧线过来。好，那很多练咏春的同学啊，都会使用错误的防御技巧。当他的后手已经是弧线的时候，我们就不再适合用侧线的攻击去跟他产生接触。好，1，好，因为会有这样的情况，当我要拍手的时候，我会不容易拍到他的后手勾拳。那另外一种常犯的错误是使用摊手去跟他接触。过来，1、2，当我使用摊手的时候，由于摊手可以处理的线位约略在正前方肩膀的位置，所以他的弧线攻击过来，我是很难去对他做处理的。那正确的处理方式呢？这边我们介绍2种比较有效率的。1、2，
第一种为侧身送出一个探掌的动作啊，另外一边记得要把这个空门补上去，杀手将这个线位封住啊，防止他的另外一只手攻击过来。好，再看一次，1、2，好，之后我就可以做其他的处理动作。好，另外一种呢，我使用我的后手的拍手直接去做截击。好，来，1、2，但这个时候由于他的后手这边有个空门，也容易打进来，所以我必须要赶快补位，将我的后手接出去。来，1、2，出去。与其产生接触之后呢，我可以再针对接触的状态做后续的处理。